家道中落那年，我沦落到勾轮成了官妓。奶娘带着银钱赶到时，我已经被老鸨灌下了绝丝汤，再无生育的可能。她终日以泪洗面，直到有一爽朗男子登门，只用2块腊肉和1袋小米，便定下了我与他的婚事。呀，老姐姐在家呀！刚好我这儿有件喜事儿，给老姐姐说说。什么喜事儿？老姐姐，我今日是专程为城东豆腐铺陈家的安哥来的。陈家的安哥，这孩子你也知，为人老实本分，手脚勤快，性子憨厚靠谱，从无半点花花心思。可我们现如今日子清贫，小姐日日粗粮果腹，这般境遇，人家为何执意上门求娶？安哥儿早前偶然远远见过姑娘一面，瞧着温婉端庄，品性良善，心里一直记挂着。眼下姑娘孤苦无依，留在这小院里终究不是长久之计。你好好问问姑娘心意，这门婚事绝对是眼下最好的出路了。小姐，那是城东豆腐坊陈家的儿郎陈安，说是求娶小姐你，小姐可愿意？我们如今只吃得起这些，愿意的。若是从前，小姐受委屈了。我自然知道他想说些什么。若是在从前，这样的人户自然是配不上我的。但如今，我没得选。其实，爹和弟弟被流放的那天，阿道，爹对不起你，爹对不起你。父亲与弟弟被判了流放，母亲使了银钱，才保全了他与姐姐得以去京都投靠故人。而我这个不受重视的庶女，自然就只有流落到勾林成为官妓的份儿。给我老实点！哎呦，去哪儿弄的这么好的货色？瞧瞧这小脸蛋儿，多么的水灵！这次可是个好货色，您看。法公，求求你，进了这地方，你就别想着出去。看着他。我老婆子倾家荡产，也要把小姐赎出去。人就在隔壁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快醒醒啊！小姐，老奴带你回家，不怕啊！都是老奴的错，要是再早点儿，是老奴来晚了，是老奴害了小姐啊！我本以为只能与奶娘相依为命，了却残生，如今却没想到有人上门来提亲了。老姐姐，怎么样？小姐那边松口了，可是应下了这门婚事，应下了，我们家小姐应下了。阿婆，小姐真的应了？傻孩子，还能骗你不成？成了，成了，咱们回吧。陈家小子，还愣着干啥？走啦！大娘，这肉给他补补，他太瘦了。大娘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儿啊，怎么样？这亲事成了吗？你看他笑成这样，肯定成了。成了，成了，成了就好。娘和你爹去给你准备聘礼，明儿一早去提亲。小姐，
快吃，快吃，这肉好香。这滋味似乎也不错。好吃，小姐就多吃点儿。老嫂子，阿瑶姑娘，我们今日来下拼，一点薄礼，不成敬意。哎呦，快请坐，真是有心了。这么多！哎呦喂，瞧瞧，陈家这是把家底儿都搬来给咱们小姐了。老姐姐，这可是天大的体面啊！大娘，想着咱们这头一回来下聘，总得带些实诚东西，让孩子往后过得宽裕点，这不就置办的多了些。陈大哥，这实在太多了，太破费了，我们受不起啊！老嫂子说的哪里话？阿妖姑娘是个好姑娘，安哥能娶到她，是我们陈家的福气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心意，您就安心收下。老姐姐，你就收下吧，这都是陈家的一片真心。往后孩子们好好过日子，比啥都强。快收下婚书更帖，咱们把日子定下来。这是婚书更帖和大宴，请您收下。我从前出身官宦，也晓得下聘的规矩，这般厚礼哪里是多了些，分明是陈家拼尽全力的真心啊！哎，这可是个好日子。是啊，好日子。我看就定在8月初8吧。好，就听你的。去，往那边去，都老实点。那天在院子里，我看见你蹲在地上用炭笔画字，想着你应该会喜欢这个，就给你背了。是什么呀？平日里无事，我的确爱写字，可如今我和奶娘连饭都吃不饱，哪里还买得起纸墨？我只能在地上写写画画，排遣心事。没想到他竟然看在了眼里，多谢。你喜欢就好，你喜欢就好。我一路上都在胡思乱想，怕这宣纸太糙，墨块也不贵重，你会嫌弃。看来我没买错。日后咱们成婚了，只要你愿意，每日都能写。这宣纸虽有些贵，但我会多攒钱，一定努力让你用上最好的宣纸。好。小姐，若是能再晚些，若是那谢家的大夫人能有点良心，肯伸把手帮衬一把，何至于让小姐嫁到这小门小户，受这份委屈啊？奶娘，如今我已经不是当年的尚书府小姐，只是个流落风尘的罪臣之女，能有个归宿就已经是万幸了。陈家能给我这8抬大轿，能裁制这样的喜服，甚至特意备下这鎏金头面，我知道这样已经很好了。盖上喜帕前，我最后问你一次，我从前的那些事儿，在勾栏里的那3个月，身不由己的那些日子，陈家人真的都知道吗？小姐放心吧，此事我早就跟陈老爹和安哥说清楚了，我没有隐瞒半分，把你在沟林里的委屈、身不由己全都告诉了他们。他们非但没有嫌弃你，反而更心疼你。安哥还说，往后定要好好护着你，绝不让你再受半分委屈。原来他不仅给了我体面，还给了我全然的信任与接纳。小姐，吉时到了，咱们该出门了。起轿！往后的日子，我想会慢慢好起来。慢些，别摔着。吉时到，新
恭喜老陈家娶媳妇儿！恭喜老陈家娶媳妇儿！哎，新娘子呢？小姐，慢点走。这就是陈安的新媳妇儿啊，看着身段就金贵着呢。别藏着掖着啊，陈安！大喜的日子，让我们看看你这新媳妇儿到底长什么漂亮样子，让大家伙开开眼呗。各位叔伯，大喜的日子闹一闹可以，但不能没规矩。内子脸皮薄，怕生，还请自重，别动手动脚的。哎，都往后退退！今日可是我陈安成婚的大日子，大喜的日子图个吉利。谁若是敢吓着我媳妇儿，我陈安可跟你们没完啊！装什么正经啊？摆什么金贵架子？不过是个从勾栏瓦赫里出来的残次货色，也配穿着大红嫁衣，也配嫁给陈安？真是笑话！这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啊。儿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你给我说清楚！你给我说清楚！你娶的这到底是个什么人？难道陈安根本没告诉他娘我从前流落勾栏的事吗？不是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看来陈家也不知情。这新娘是青楼出来的。我说陈家婶子，你和陈老哥便是再急着抱孙子，也不能找这样人户的女子进门啊！这要是传出去，你们陈家的脸面往哪儿搁？就是说呀，陈家婶子，这种出身，往轻了说那是名声败坏不干净，往重了说，这不是明摆着要糟污你们陈家的门楣，断了你们陈家的香火吗？勾栏里出来的能有什么正经好货？不过就是仗着生了一副狐妹子的好面皮儿，哄骗我们安格尔老实人罢了，指不定心里打的什么坏主意呢。是个戏子。果然生的一副狐妹子模样，也难怪能哄骗得了老实巴交的陈安。可惜啊，身子不干净，再好看也没用。真的假的？家道中落，沦为罪臣之女，流连勾栏，这一切都不是我自愿的。难道这一切都是我的错处吗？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让你满嘴喷粪，让你欺负我媳妇儿，我打死你这个混蛋！我看你还敢不敢乱说话！陈公子，饶命啊！哎呦喂，反了天了，要打死人了！陈家婶子，你快管管你们家安儿啊，他这是要出人命的！安儿打得好，打得解气！一个男人若是连自己的媳妇儿都护不住，还算什么男人？安儿，方才我便想问你怎么回事儿。今日是你成婚的大喜日子，怎么请回来的个个都是这种满嘴喷粪的安糟人？由着这些外人在自个儿家里糟践新媳妇，这才是真正脏污了我陈家的门楣。原来婆母方才的惊疑，竟然是这个意思吗？娘说的是儿子请人不当，儿子做错了。快走快走！阿耀，你既然进了这道门，嫁到了我们陈家，从前那些过往诸般，受的那些委屈，遭的那些罪，便都随风烟消云消了。往后再不许任何人提起。打今儿起，你便是我们陈家正儿八经的儿媳妇，是安儿有我和你爹在，安儿在，没人敢再混说一句，没人敢再欺负你半分。
成婚第2日，我竟睡到了日上3章才起。完了，昨晚睡得太晚，竟然起迟了。婆母陈安，儿媳第1日进门便起晚了，还没给您请安纳福，还请婆母见的。哎呦，你这孩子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这有什么好行礼的？我们庄户人家不比那些大宅院里讲究那些立规矩的虚套子，过日子图的就是舒心自在。只要你身子骨舒坦，想睡到几时便睡到几时，没人怪你，更没人敢怪你。昨儿个大婚，又是拜堂又是应付宾客，定是累坏了吧？肚子肯定饿了吧？快去，我一早便给你留了早饭。刚出锅，还热乎着。怎么了，阿鸟？是不是吃不惯这些粗食，觉得简陋不合口味？要是咸淡，你便再等上1刻钟。这会儿安儿和他爹想必也快收摊回来了。等他们回来，我给你现成1碗自家做的热豆花，撒上点葱花，淋上点香油，那才叫有滋味呢。婆母不嫌弃，这些已经就很好了，比我从前吃的好太多了。从前在勾栏时，连骚粥都喝不上的日子，如今也是平常。阿瑶吃得惯就好，我就怕你嫌这饭食粗笨。要说我们安儿能娶到你，那真是老陈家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若是换作从前，这混小子哪里配得上你这样的身份？从前，我是实在不敢再回想从前。查封府邸，所有人不许动！往日那些官家小姐的闺阁生活，对我来说太遥远了。哪怕那时瞧着花团锦簇，如今想来，还不如眼前这实实在在的满馒头顶饿。婆母，快别这么说，陈安他很好。他的确很好，昨日他在众人面前肯那样维护我，我对他只有满心的感激。昨日那份感激，真的能当作情爱，驱使2个完全不同的人相濡以沫一辈子吗？我不知道，但最起码在这里能让我吃饱穿暖。谢家阿瑶已经不是从前那个养在深闺的谢家阿瑶了，那些虚无缥缈的东西我都不要了。我得活着。阿瑶，你起了？哎呦，这天也太热了，快来喝口凉茶。今日又不是赶集日，街上冷清得很。豆花倒是早早卖完了，可这豆腐剩了这么多，根本没人要。唉，又是这样，这大热天的，留到明天该发酸了。这豆花日日都卖不完吗？也不是，往日里咱们家的豆花和豆腐都是抢手货，基本都能卖得七七八八，绝不至于剩这么多。也就是打半月前开始，生意就像断了线一样，越来越不行了。
还不是因着城西新开了那家姓李的豆腐屋，那家人心术不正，明摆着就是冲着咱们家来的，非要抢这口饭吃。原来如此，在这市井之中，生存竟也是这般如履薄冰。你也别老埋怨人家抢生意，人家李家豆腐的价钱定得实惠，同样的钱能多买半块。这升斗小民过日子，图的就是个便宜，买主们自然都一窝蜂去他家买了，哪里还用得着费力气抢生意？哪里不是抢了？咱们陈家豆腐坊在这城里开了10几年，靠的就是实诚。咱家每日里用的黄豆，哪回不是挑最新鲜、最饱满的？虽然原料贵出不少，可做出来的豆腐又香又滑，那是良心活。你再去瞧瞧那姓李的，卖的是便宜，可那豆腐根本不香，离近了闻，还略微带着股陈豆子的霉味儿。也就是那些买户不懂门道，舌头也钝些，只图那3两文的便宜，否则哪里轮到李家来抢咱们的生意？别理那个老顽固，他就这牛脾气。阿幺，咱们吃饭。这么好的手艺，只因价格便被逼到拿去喂鸡，未免太可惜了。咱们陈家豆腐坊开了10几年，做出来的豆腐又香又滑，那是良心活。阿瑶，怎么了？是哪儿不舒服？陈安，我有个主意，日后咱们陈家豆腐铺不做豆腐了，如何？不卖豆腐了。阿瑶，你莫不是在说笑？这可是咱全家人的命豆子，不卖豆腐，那咱们日后怎么过活？喝西北风去吗？爹，日后咱们陈家豆腐铺不做豆腐了，如何？我看你是这前几日没的生意做，叫你在街上把心给野了。你也不瞧瞧自己几斤几两，刚成亲不过几日，就敢转过头来做你爹我的主了。老头子，你快住手！有话好好说，动什么粗啊？公爹，快别打他了，这卖豆腐的法子其实是我的主意。你的主意？阿瑶，你是个好孩子，可别是因为心疼安儿挨揍，才故意揽到自个儿身上替他圆谎啊！这做买卖的事儿，可开不得玩笑。公爹，婆母，这法子确实是儿媳想出来的，并非替安儿圆谎。我想着城中既然新开了李家豆腐铺，那不论咱们的豆腐是好是坏，买卖总归会被生生抢走一半。既然左右都是亏，我们与其在这死磕硬等，还不如主动放弃卖豆腐这桩活事。阿幺啊，咱们陈家10几年来就靠着磨豆腐的手艺过活，这要是不做豆腐了，咱们这一家子还能做什么营生养活口呢？不做豆腐，咱们还能做豆花。我昨日瞧见香笼里的豆腐剩了大半，可这豆花却全卖光了，可见那些买主心里对咱们家的豆花还是十分赏脸的。所以我琢磨着，不如日后咱们只卖豆花，干脆不再卖豆腐了。与其样样都卖得杂，不如可这一样卖得精。阿耀，你可是这个意思？还是娘通透。话是这么说，可这豆花也并非全无竞争啊。你出门瞧瞧，城里卖豆花的小摊还少吗？那可都是些为了养家糊口的爽居妇人在操弄。
公爹的担忧并不是全无理由。这市井生活本就比男人想象中更精细，男子粗枝大叶，确实比不得女子柔婉。但我既然开了口，便早有对策。公爹，城中那些摊位卖的豆花大多都是甜口的，不过是掺些糖水或是红豆碎。可我们若是专门卖豆花，可以独辟蹊径，做成咸口的。咸口的豆花？阿瑶，你莫不是在说胡话？我活了大半辈子，走南闯北也算见过些世面，可从未听说过这豆花还能做成咸的，这能行吗？这听来的确匪夷所思。我之所以晓得，是因为从前在尚书府的家中小厨房里，有一位江南来的大师傅，他做的豆花甜口掺桂花蜜，咸口则拌上鲜香瓜辣的肉汁，皆有独到之处。爹，阿瑶说能行，那就一定能行。他读过那么多书，见识比咱们广，您听他的准没错。你懂个屁，只知道跟着瞎起哄。哎呦，你瞧瞧阿尔那副傻样，老头子，你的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。咸口豆花的精髓全在那一碗酱汁里，而这秘方如今只有奶娘会熬制。从前在尚书府中，我有时肠胃不调，食欲不振，总想吃口鲜辣开胃的。奶娘疼惜我，便专门向那位江南的大师傅讨教了这门手艺。没想到当初的一点私心，如今竟成了我们立身之本。哦。亮亮，饶是陈安午饭时刚刨了整整4碗大米饭，如今闻到这味儿，竟也不自觉地大咽口水。瞧你那眼珠子，行了，快别盯着了，赶紧尝尝吧。当初在勾栏赎身后的最落魄时，我与奶娘便私下盘算过要做这豆花营生，可那时1分钱难倒英雄汉，既没本钱也无落脚处，只能作罢。如今有了陈家这个好门道，能让他施展一二，他老人家心中定是极高兴的。豆花。于是我们便开始卖起了咸口的豆花。虽然咸豆花是新鲜物，但甜口的老招牌也没丢。我与陈安商量好了，得先靠着咸豆花把陈家的招牌彻底打响，等生意稳了再重新卖豆腐。你说他们能卖出去吗？我这方子绝对没问题。婆母奶娘，你们就放心吧，肯定能卖掉的。娘，阿瑶，我们回来了。卖完了，阿瑶，全都卖完了。豆花竟然全都卖完了。阿瑶，你是没瞧见那场面，今日咱们家的豆花简直是被抢着卖的，摊子刚摆开就围得水泄不通，好些人因着来的晚了没买到，还一个劲儿的打听咱们明天什么时候出摊呢。王家妹子，今日这买卖能这么红火，全靠你熬的那锅好酱汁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今日赚的这些银钱，理应分你一半。老哥，快收回去，这出主意的是阿姨，干力气活的是你们，我不过是动动手的事儿，钱不钱的有什么重要的？我老婆子在这儿守着，不图别的，只盼着陈安这孩子日后能实心实意的待阿妖好，那便比什么都强了。大娘您放心，我陈安对天发誓，这辈子准定会待阿瑶好的，绝不叫她受半分委屈。
看着陈安忙碌的背影，再瞧瞧宫爹那掩不住的笑意，我竟觉得这样平平淡淡、欣欣向荣的日子似乎也不错。就这样，接连卖了半月的咸豆花，日日都是一抢而空。宫爹如今笑得整日合不拢嘴，每日饭桌上也渐渐多了些实实在在的荤鲜。王家妹子，你看我这火候对不对？是不是得再添把柴？怪了，明明瞧着是一样下料，可我了几次，总觉得这味儿不对，没你熬的那股鲜灵劲儿。而奶娘也顺理成章地住在了陈家，毕竟那咸豆花的精髓全在这酱汁里，而这酱汁目前只有她一个人会熬。婆母与功夫虽然俨然，也私下里跟着学过几次，可奈何总是不得精髓，最后也只得无奈作罢，安心让奶娘掌管这灶台种地了。王家妹子，这半月的进项都在这儿了。咱们家虽是庄户人家，但也知恩图报。往后这卖豆花赚下的银钱，准保分你30%。那便依老哥说的。我晓得奶娘的心思，她执意要这30%利，并非贪财，而是为我留着一手。毕竟经历过柳家那般的灭顶之灾，我和她都晓得，这世上人心难测，任何人都是靠不住的。唯有攥在手中的银钱最可靠。只要陈家的豆花生意要做下去，只要这秘方捏在奶娘手里，他们便绝不敢在这家里怠慢了我。这些好东西丢了喂鸡太可惜，我且做成些爽口的小食，出摊时也能添个彩。于是奶娘在这生意上变得比谁都上心。除了早起熬煮酱汁，白日无事时，她便变着法儿地折腾这些剩下的边角料。哎呦，这叫繁衍！哎呦，剩下的豆渣也没糟蹋，奶娘全做成了豆渣饼。卖豆花时顺手送给客人尝，虽不值几个钱，可这天底下最是没人愿意占便宜。自家做的不值钱，您拿回去尝尝。哎呦，多谢婶子，明儿我还来。没有豆渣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阿瑶，今天的豆子又是顶好的，甜。公爹婆母，咱们这小摊终究不是长久之计，不如在街角盘下间铺子，正儿八经卖豆花。盘铺子，阿鸟啊，这租赁铺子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是啊，咱们家做了10数年的走街串线，这从没想过要租间铺子过活啊！万一赔了可怎么好？爹娘，这些银钱本就是靠阿蝶的主意，在这1个月才额外赚下的。人这一辈子若总缩在挑担后面，哪来的大出息？若不去搏一搏，又怎么会晓得输赢？陈安说对了，银钱本就是博来的，又怎么知道前面等着我们的是什么？公婆2人咬牙从箱底翻出了层层包裹的积蓄和这1月的营收，凑了又凑，去了牙行。原本是间卖酒的小铺，柜台、酒架、桌椅器具虽然陈旧，却极为齐全。那里明天将挂上招牌。可算开张了！我家小子馋你们家豆花馋了我是头一个来的，给我来5碗，咸的3碗，甜的2碗。排队，一个个来。哎，别挤，咸的甜的都有，管够。来，2碗咸的。来。
出主意的人不用干粗活。排队排队，有挤到前面去排队。这是我的豆花铺子，这是我的家。快！这里人多眼杂的，万一冲撞了阿爷可怎么好？娘，我现在就送他回去。赶紧把阿爷送回家去。走，我送你回去。好。阿瑶，咱先不急着回去。二位看点什么？这个，阿瑶，这色衬你，给你买盒最好的。客官好眼力，这盒是今年的新色，叫桃花面，最衬小娘子的肤色。给你。哟，陈大哥，今儿怎么得空来了？来一份刚出锅的桂花米糕，再要半只肥嫩的熏鸡。这个要一点，那个要一点。阿雅，你一个人在家，千万不要害怕。我们晚些时候就回来了。若是有什么急事儿，直接来铺子找我。家里的鸡鸭我都已经喂过了，水缸也是满的，你乖乖歇着。这陈安，不知又是何时背着我，偷偷置办了这些文房四宝。阿瑶，你如今过的竟是这般上不得台面的日子。他来了。阿瑶，我当初听说你还活着，本还不信。如今一瞧，你过的竟是这般阴沟里爬行的日子吗？阴沟里爬行，他说的没错。从勾栏里爬出来的人，身上当然带着你。枉你从前也是柳家的贵女，京城里多少世家公子追捧，如今倒好，竟自甘堕落，嫁给了这等浑身上的透着泥腥味的凡夫俗子。你瞧瞧，你竟还穿成这样，这等粗布烂衣，从前在咱们府里，怕是连扫地的丫鬟都嫌次。穿成哪样？不过是粗布衣裳配了只木簪子，这身装扮确实配不上从前的尚书小姐，可配如今的柳家阿娇，却是绰绰有余的。我不嫁给陈安，又能如何呢？当初家中遭难，阿爹和阿弟流放，你与母亲使了银钱远走京都，倒是躲过了一劫。我呢？我可是被充作了官妓，若不是奶娘倾尽身家，若不是陈安肯收留，我如今能不能全虚全位的站在这里跟你说话，都还两说。说得倒轻巧。你既自诩世家贵女，沦落到了那种烟花柳巷、万人践踏的地方，竟还存着心思苟且偷生。换作是我，早就一根白绫全了名声。难道你不该以死明志吗？沦落到勾栏，难道全是我一个人的错处吗？如若不是阿爹暗中贪污行贿，又怎么会导致整个柳家都被连根拔起？他与母亲能寻人庇护，父亲能另谋出路，唯独我，就活该在那安扎地方以死明志吗？所以呢，狄姐今日费心寻到这破落院子里，是觉得我活得碍眼，要来替天行道杀了我不成？你如今没死，自然是你命大的福气，我又何必脏了自己的手来杀你？是母亲让我来寻你的。如今柳家的事儿已经淡了，我如今可是京城靖安王府的世子夫人，你若是肯随我返京，我倒也能做主庇护你一二。可他若真想庇护我，3个月前勾廊门外，他在哪里？母亲在京都为你也看中了一门好亲事，这不正等着你回京成亲呢。我已经嫁人了。嫁人？你说外面那个浑身斗腥气的贱民？阿妞，你莫不是疯了？难道你真打算和那个贱民在这穷乡僻壤草草一生？母亲在京都为你相中的，那可是御史台谏议大夫的嫡子，你一嫁过去就是当家主母，锦衣玉食，总比在这儿受这种非人的罪要强100倍。我已经嫁人了。爸，3日后我还会再来寻你。阿瑶，你自己好好考虑清楚，别自寻死路。
如今夫人和大小姐在京都已经彻底站稳脚跟了，穿的是绫罗绸缎，出入的是王府高门，这些你可都知道。白日里，嫡姐已经亲自来过一趟了。如今大小姐能得嫁高门做世子夫人，小姐你却在这儿，也怪老奴从前鼠目寸光，急着求个安稳。若是当初能再咬牙熬上几个月，如今小姐也必能重回京城富贵，何至于吃这种苦？可这世间哪里2块腊肉1袋米，我又哪来的几个月可熬？奶娘，陈家人待我很好，好是好，可那陈安终究是个大字不识的市井凡夫，在这陡屋之间卖豆花，与小姐你这一身的才学气度终究是不匹配的。奶娘不必再说了，如今这起早贪黑有瓦遮身的日子，在我看来已经很好了。即便是我真能随嫡姐嫁去京都又如何？在那高门大户里背着曾入勾林的名声，难道日子一定会比现在好吗？可我听说那谏议大夫家的嫡子最是上进，年纪轻轻便有了功名。小姐，如今你与陈安成婚不过喜悦，若是能断个干净，不必再说。是陈安，他一直躲在后面听我们说话吗？自从那晚深夜廊下的木门响过之后，这一连几日，我整个人都陷在郁结之中，心神不宁。陈安和公婆都去了店里，家中便只剩下了我一人。这种地方也配让本夫人亲自踏足2次？阿妖，我给你耐心已经够多了，你到底想好了没有？3日期限已到，你跟不跟我走？3日前我也早就说过了，我已经嫁人了，还要再想什么？原来如此，你还真是个重情重义的好妹妹。可你要知道，这世间想碾死几个蝼蚁，实在是再简单不过的事情。你若是当真割舍不下你那个卖豆腐的夫婿，我有的是法子，让你变成个干净利落的寡妇。这样一来，倒也为你省去了不少带不走的麻烦，是吗？嫡姐如今虽然贵为侯府世子夫人，可在京都若没了娘家撑腰，到底也是没什么实权底气的吧？若是在这偏远之地真闹出人命官司，惊动了官府，嫡姐觉得那位靖安王世子会为了你一个家道中落荣升的包袱吗？你个不知死活的东西！我当真是看走了眼，没想到你竟这般不知好歹。母亲在京都为你费尽心力，才寻来这门人人艳羡的好姻缘，如今却被你如此糟践，他的对得起谁？好姻缘，嫡姐，你当真以为我不知晓你们打的是什么心思吗？当初柳家遭难，我被充作官妓流落勾栏时，你们在哪里？那时候怎么不见你们费心为我寻门好亲事？如今柳家没事了，你们反倒想起我来了。好歹我也是在大宅子里长了10几年的，看惯了那些阴私勾当。嫡姐，你真当我是个随你们拿捏的傻子不成？你说，若是你那恨不得抱孙子的婆母知道你是个不能生育的使女，你猜这户人家还容不容得下你这个？我媳妇生不生育，那也是我陈家的私事，轮得到你这个满嘴喷粪的长舌妇在这说三道四？阿瑶生的那般好看，我瞧着面相就是个大有福气的好孩子，哪里像你这般尖酸刻薄，活脱一副倒仓相。莫说我儿媳妇是还没生，就你这种黑心烂肺的东西，便是真生养过，怕也是个克夫克子的绝命。也不撒尿照照镜子，谁给你的胆子，敢跑到我老陈家的大门里来骂我儿媳妇？便是天王老子来了，老娘今日也要把这理说道。贱民，你们这些贱民！你说，若是那些贱民都晓得你出身勾灵被人糟践过，还会有人来买你家的豆花吗？嫡姐，你这一巴掌，我是替柳家祖宗赏你的。如今柳家已经没了，咱们之间那点血亲也就散了，自然不必再假惺惺的互称姐妹。你若想平安的过你的贵妇日子，我便成全你；可你若存心不想让我平安，自然有的是不平安的招数在后头等着你。嫡姐，你说，若是那位眼高于顶的靖安王世子晓得，他那位明媒正娶的世子夫人在婚前曾与穷书生钻过草堆，暗中狗索过，他还会让你继续坐在这荣华富贵的位子上吗？嫡姐难道忘了当年在那假纱后头，你那件绣着鸳鸯的肚兜还端端正正附在那书生的面上，千真万确
可是全府上下连娇喜丫头都瞧个真切的事，你抵赖不得。经此一事，狄姐果真如死了一般，再也未曾来找过我的麻烦。50两，50两1个月。从前走街串巷卖豆腐，1月最多也不过5两银子，如今翻了10倍。阿瑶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对对对，若不是你想出这咸口豆花，我们家哪能有今日？阿瑶，你百里跟那凶婆子说的话是真的吗？你当真已经派人送信去那什么京都的铺子里收着了？万一那送信的人出了岔子，或者那边不稳当，可怎么办？你猜呢？送信自然是没有的。且不说京中究竟有没有肯收这种烫手信的铺子，光是派人专门跑这一趟京都所需的盘缠银钱，我手里便拿不出半分。可狄姐那个人向来是个空有富贵壳子、头脑简单的，这样一番似是而非的恐吓之语，拿捏他那份心虚，便足以哄骗他一辈子了。毕竟人在做下错事之后，总是格外心虚的。更别说狄姐如今已经是高高在上的王府贵眷，她最害怕的便是从云端坠落。只是这些算计和虚实，我并未告诉陈安，也未曾告诉奶娘。在这陈家，我只想过清静日子。安儿，阿瑶既然已经打定主意要留在咱们陈家过活，那便是豁出命去信了咱们。你日后必得打起12分精神，好好待她。若是让我瞧见你叫她受了半点委屈，老娘头一个不饶你。娘，儿子知道，只是子嗣一事上，母亲便莫要为难阿瑶了。若不是家道中落，她又怎么会落到这般田地？若不是如此，我连她的衣角都是碰不到的。如今这般，我已经很知足了。只是你与阿瑶还是要亲近些，新婚夫妻日日分床睡，算怎么回事？你也是个木头，不知道讨阿瑶欢心。哦。嫁给陈安的第3年，我们的第2家分号也正式开业了。如今家中银钱富裕，已经请了专业的跑堂伙计，公婆再也不用像从前那样为了几碗豆花忙得脚心朝天了。我说陈家婶子，你们陈家这买卖做得当真是红火啊！这老店还没忙过来呢，如今这第2家分号说开也就开了，这得赚多少银子啊！可不是嘛，真是羡慕死咱们这些老街坊了。谁说不是呢？不过啊，这大半都要多亏了我这个好儿媳。咱们陈家这小本经营的豆腐铺，哪能有今天这般风光景象？我说陈家婶子，这媳妇能干是真能干，模样也是顶好的，可这成婚3年了没个动静，到底是没个孙子承继香火啊？就是，这买卖做得再大，日后没人接手，怕是也要白白便宜了旁人喽。陈家婶子，若是安儿日后真没个儿子，不如过紧我家那小子，给安儿当儿子呗。你这老货说的什么混话？你儿子给小安当儿子，那辈分不全乱了套了吗？这有什么打紧的？守着这么大2间铺子，莫说当儿子，叫我当孙子我都成啊！各位邻居的好意心领了，只是这过继一事，怕是成不了了。方才回春堂的张大医看过了，他说我已经有了身孕。这怎么可能？不是说当年在沟林里被灌了绝丝汤了吗？那东西毒得很，怎么还能生得出来？阿瑶，这当真是真的吗？娘，那还能有假？回春堂的张太医那是方圆百里最有名的，他亲口诊断出来的，还能有假？娘，你要当祖母了，咱们陈家有后了。好，今儿个老陈家双喜临门，免单，凡是今儿个来吃豆花的，不论先天，一律免单。我老陈头今儿个只请全城的人吃豆花。看把你乐的！哎，你老实告诉我，你心里是更想要个闺女，还是想要个儿子？问啥问？甭管这肚子里是个贴心的闺女，还是个带棒的儿子，咱老陈家的小金孙小名我都想好了，就叫平安。平安。虽然这世间千好万好，这的确是个寓意极好的名字。爹，这哪行啊？平安，这不跟我重名了吗？哪有当闺女的跟当爹的叫一个名的？日后阿毛要是站在院子里唤一声安安，那是叫他呢，还是叫我呢？这不全乱了套了？安儿说的倒也有几分道理。儿子，如若不然，你去衙门里把你的名字给改了吧。